这次赖副总统他是将以总统特使的身份出访洪都拉斯，那会过境美国，那被视为是2024参选的起手式。那市长怎么看这个议题？那另外，因为今年市长在三月份的时候也会出访美国，那是不是会觉得说被抢先一步？我跟你讲，三月份出访美国这件事情，如果疫情这样继续蔓延下去，我看就算了吧。出去回来还要关14天，那出去还要。我看，如果疫情按照目前台湾的疫情哦，这个出国计划都应该英文叫 suspended， 就是暂停了啊，暂，所以不敢。那至于说那个过去那个我们去参加中南美洲国家的总统就职典礼，总统都去的，副总统去有什么奇怪的？这很正常啊。